弟兄姐妹们平安，感谢神，又到了七日的头一日，我们一起来到神的面前来敬拜他。今天我所要分享的题目叫做进入内室，隐藏片石。我们先一起来祷告。阿爸父神，圣灵，邀请你在我们的当中运行，对我们的心来说话，让我们明白你话语的奇妙。谢谢你安定我们的心，让我们依然充满了喜乐、平安跟信心，在你的面前祷告，奉主的名求，阿 m。 在我们刚刚所读的经文当中，讲到以赛亚书26章20到21节，这里讲到说，上帝的愤怒带来刑罚跟罪孽。那我们一起再来读第20节。我的百姓啊，你们要来进入内室，关上门，隐藏片石，等到愤怒过去。21节，因为耶和华从他的居所出来，要刑罚地上居民的罪孽，地也必露出其中的血，不再掩盖被杀的人。亲爱的弟兄姐妹，当神的愤怒临到的时候，就是他要来刑罚地上居民的罪孽的时刻。所以神就教导我们说，此时此刻我们要进入内室，隐藏片石。那么圣经中的瘟疫，我们讲到说，神常常在刑罚他的百姓的时候，他会用瘟疫来刑罚。第一个要跟大家来分享在圣经中的瘟疫里面讲到的例子是探子报恶信。在民数记第14章37节，这里说到，这些报恶信的人都遭瘟疫，死在耶和华的面前。这个就是上两个礼拜我们也讲到说，当摩西带领的以色列的百姓来到约旦河前，他们就摩西就派了12个探子啊，要前往迦南美地去窥探那地。结果当他们窥探那地，回到这个百姓的当中的时候，有10个领袖10个探子，他们报恶信，以至于百姓的心都消化了，以至于百姓的心都惊惶啊，惊恐不已啊，他们甚至有许多的抱怨。那神因为这样子，他就愤怒了，所以神就叫这些报恶信的人都遭瘟疫而死。这是第一个，我们看到圣经中上帝刑罚他的百姓的时候，就会使用瘟疫。那么第二个圣经的例子讲到说，可拉党的叛变，在民数记第16章49节，这里说到，除了因可拉事件死的以外，遭瘟疫死的共有14700人。我们看到当时可拉党率同250个首领，还有许多百姓，他们就起来反对摩西，说，摩西啊，你擅自专权的，是谁叫你有这么大的权柄呢？那摩西就说，好，我们来看看到底是谁擅自专权。明天早上你们这些可拉党人以及首领，你们捧着香炉，那么亚伦你也捧着香炉，我们看看谁把火降在谁的香炉上，谁就是神所赐予他的权柄。结果我们看到隔天上帝就施行了一个他的作为，把火降在亚伦的香炉那边，那可拉党一切的人因为地就把它裂开，这些可拉党的人就全部掉到这个地里面去。同时呢，百姓就遭瘟疫，共有14700人死亡。我们看到当百姓叛逆的时候，神就刑罚罪孽。同样的，这些年来我们真的看到美国有很大的危机，因为美国离开了神。美国当年创立的时候是 In God We Trust， 是我们信靠上帝。所有的总统当他们要就职的时候，他们都是摸着圣经的，他们当初法院在审判的时候也是以神的话语做准则的。
但曾几何时，圣经离开学校，学校不准祷告；曾几何时，法院也不准，十诫也离开了法院。所以慢慢的，我们看到了美国越来越堕落，越来越败坏，越来越反叛神。难怪上帝有的时候他的愤怒要临到我们的当中。那么我们在第三行淫乱，圣经里面讲到，在民数记第25章第1节跟第9节，百姓与摩押女子行起淫乱，那时遭瘟疫死的有24000人。我们看到，当百姓没有敬畏神，没有活出圣洁的生活，行那不讨神喜悦的淫乱的时候，上帝的愤怒就临到。同样的，我们看到这些年来，美国同性恋合法化，美国有许多的色情的行业，美国的电影里面也有很多引人犯罪的一些画面。我们看到美国越走越歪。当美国行淫乱的时候，帮美国行这些男与男、女与女行这些逆性的事情的时候，难道神的心不伤痛吗？我们再看第四，大卫骄傲。在历代志这边21章12到14节讲到，大卫对加德说，我愿落在耶和华的手，因为他有丰盛的怜悯。于是耶和华降瘟疫于以色列人，以色列人就死了70000。我们知道，当一个王他骄傲，他数点人数的时候，其实神也不喜悦，所以神就降灾在以色列大卫的王朝里面。那么我们看到美国之前是一片的荣景，我们都知道就业率非常的高，股市甚至可以涨到快30000点。但是突然之间，如果我们骄傲了，如果我们惹神的不喜悦的，你发现如今美国的确诊数竟然是全球最高的，股市大跌，就业率完全的跌破，回到原点，甚至美国请领失业救济金的人数破1000万。我们就看到，当我们骄傲，当我们惹神愤怒，当我们不警醒在神的面前的时候，神借着瘟疫，借着大环境，使我们能够重新的回转来归向他。所以神是刑罚罪孽的。那么第21节这里说到，因为耶和华从他的居所出来，要刑罚地上居民的罪孽，地也必露出其中的血，不再掩盖被杀的人。各位，什么叫不再掩盖被杀的人？你要知道，有很多人默默的就被杀死了。美国每年有100万个堕胎，你觉得神要不要，他的愤怒要不要临到我们呢？那么第二点我要讲的是进入内室隐藏片时，在刚刚以赛亚书这边讲到20节，我的百姓啊，你们要来进入内室，关上门，隐藏片时，等到愤怒过去。所以当神的愤怒来的时候呢，圣经教导我们说，凡属他的百姓要赶快进入到内室去隐藏片时，等候神的愤怒的过去。这就好像逾越节，当时神说，你们这些以色列的百姓，你们要把这逾越节的羊羔宰了，拿一把牛膝草沾盆里的血，打在门楣上和左右的门框上，你们谁也不可出自己的房门，直到早晨。所以那个时候，上帝已经定义要差遣灭命的使者，灭掉埃及所有的长子，包括埃及人所有的长子，包括牲畜。所以但是灭命的使者他是不认人的，他只认羔羊的血。而且呢，我们人也不能在外面，如果你人在外面的话，一样会遭到灭命。所以我们就看到，我们今天能够得救是因为羔羊的宝血。在彼得前书1章18到19节，
知道你们得赎乃是凭着基督的宝血，如同无瑕疵无玷污的羔羊之血。在这里说到，今天我们能够得救是因为主耶稣基督的宝血，我们今天能够蒙恩也是因为门楣我们身上有基督耶稣宝血的印记。所以今天我们要充满感恩来到主的面前。那么4月10号这个礼拜五，我们有受难日的圣餐礼拜，虽然我们没有办法实体的聚会，可是我们这一次要用线上的圣餐礼拜来纪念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所以我要邀请我们当中所有的父母亲啊，或你是个人的话，或夫妻，你要带着孩子一起来领受圣餐啊，并且同时，如果孩子他还没有洗礼，没有关系，你可以教导他，因为耶稣的宝血，我们得救赎，罪得赦免，我们可以借着圣餐礼拜，我们恢复跟神与人的关系。那么同时，圣经里面教导我们说，你人也不可以在房屋外面。所以美国现在在施行居家避疫，这是对的。在这样的一个病毒正在传播的过程当中，我们需要减少患病的总人数，我们也需要通过减慢病毒的传播速度，以确保我们在医院中有足够的空间容纳患严重疾病者来挽救生命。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这不是说我们就不能出去，我们有必要的，你要买药买食物，或者是有工作上的真正的必要性，当然还是可以外出。但除此之外，我们要尽我们的本分，我们要进到内室，我们要隐藏片时，好叫神的这个愤怒能够过去。那进入内室，其实神还有他更深的心意。进入内室，建立家室。在诗篇128篇第三节，这里说到，你妻子在你的内室，好像多结果子的葡萄树，女儿女围绕你的桌子，好像橄榄摘子。弟兄姐妹，这里说到家庭如果要美满，我们就要让祝福来充满，充满在我们的家。好，这里说到，所以神要我们进入内室，其实也有他的美意，他要恢复我们夫妻的关系。圣经里面说到说，你妻子在你的内室，好像多结果子的葡萄树。这个内室的原文的意思就是一个亲密，就是一个认识。这个认识不是表面的认识，而是一个深度的认识。同样的，是一个跟妻子有一个 intimacy， 有一个亲密的关系。好，所以上帝知道这么多年来，可能我们的夫妻之间的关系渐行渐远，很多的夫妻只是，甚至有的是貌合神离，甚至有的夫妻只是室友而已。所以神他要借着这一次的这样的一个疫情，让我们能够恢复夫妻的关系。首先要讲的是，夫妻其实是成为一体的。创世纪第二章二十四节，神当初设计夫妻的心意是，因此人要离开父母，与妻子联合，二人成为一体。这里说到的一体是三方面的一体，包括身体要连在成为一体，第二社交要成为一体，第三灵性也要成为一体。什么叫社交成为一体？你就会发现，其实夫妻常常参加许多的婚礼或参加许多的社交的场合，是要同进同出的。好，那另外灵性成为一体是夫妻要常常的在一起来祷告。所以亲爱弟兄姐妹们，我想问你，你们夫妻有多久没有一起来祷告了？你们夫妻有多久没有一起来亲近神了？那么第二方面，要喜悦你幼年所娶的妻。这里说到，在箴言第五章十八到十九节，要使你的全员蒙福，要喜悦你幼年所娶的妻。亲爱的弟兄们，真的，我们要很非常的感激我们的妻子，因为
他是我们幼年所娶的妻，他跟我们同甘共苦，他跟我们胼手知足，一起打下这样的一个家庭，所以我们一定要能够喜悦他们，并且要珍惜他们。同时对妻子讲，他说他如可喜的母鹿，愿他的胸怀使你时时知足，他的爱情使你常常恋慕。所以姐妹们，妻子们，你要知道丈夫妻子的拥抱还有妻子的那个温柔，对丈夫而言是何等的重要，何等的需要呢？再来，所爱的妻快活度日。在传道书第九章第九节这里说到，在你一生，就是神视你在日光之下虚空的年日，当同你所爱的妻快活度日，因为那是你生前在日光之下劳碌的世上所得的份。所以其实神的心意在我们这一生当中，你会知道其实跟你相处最久的人就是你的妻子，就是你的配偶。好，我们跟我们的父母亲，可能我们当中有的人16岁18岁甚至20岁我们就离开家去读书去工作了，那么我们有了孩子以后，我们的孩子也是跟我们相处18 20之后他们也要去成家立业，而这一生跟我们相处最久的就是谁？就是我们的配偶，就是我们的妻子。所以我们要花时间来陪伴妻子，我们要花时间跟我们的配偶有很好的 quality time， 所以跟我们所爱的妻子能够快活度日，这才是神的心意。所以我们在内室当中其实就是要恢复我们夫妻之间的关系。圣经里面跟我们讲说，箴言18章22节，得着贤妻的是得着好处，也是蒙了耶和华的恩惠。今天贤妻就是好处，就是神的恩惠。所以我们要在这样的一个居家避疫的环境当中，我们要特别的来向我们的妻子来表达。那这个礼拜五芥菜总小家在聚会的时候，我就听到一位弟兄，他当众就向他的妻子表达他的感激之情，说因为他还在这个在家里上班，所以他一大早起来就坐进办公室去上班，然后过不久呢，他的妻子就煮了非常丰盛的早餐来给他享用。他说他很感激他的妻子，他妻子本身也要工作，但是呢却也愿意为这个家庭付出这么多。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们，我们真的要懂得能够来感恩，因为得着贤妻的就是得着好处，也是得了恩惠。我们不仅要跟妻子快活度日，我们也不仅要珍惜感谢我们的妻子。圣经里面以弗所书第5章33节这里说，然而你们个人都当爱妻子如同爱自己一样，妻子也当敬重她的丈夫。所以在这样的一个进入内室居家避疫的时刻里面，我们做丈夫的要来爱我们的妻子，我们做妻子的也要来敬重我们的丈夫。在爱跟敬重当中，我们重新的点燃那个起初的爱火。谢谢神。内室的第二个上帝想要恢复的就是亲子关系。在诗篇128篇第3节这里说到，你儿女围绕你的桌子，好像橄榄摘子。你弟兄姐妹，你要知道神何等渴望我们能够跟我们的孩子全家一起同桌吃饭的那个美好的家庭光景。但是很多时候我听到有一些家庭，他们已经有很久的时间都没有全家一起吃饭。事实上，如果我们能够在晚餐时刻大家一起吃饭，父亲能够带着全家一起来祷告，同时父亲也能够来问孩子今天一整天日子过得如何，
我常常教导大家说，我们可以玩一个游戏叫做 low and high， 好，就是说你在今天有什么事情让你感觉到比较沮丧的、忧伤的、难过的，或者是心情低落的，另外呢，有什么事情让你感觉到高兴的、快乐的、兴奋的，我们都可以分享。往往只要玩 low and high， 就可以分享许多了，就可以聊到很多的心事的。这是神的心意。所以在马拉基书第四章第六节这里说，他必使父亲的心转向儿女，儿女的心转向父亲，免得我来咒诅遍地。亲爱的弟兄姐妹，神的心意就是要父亲的心转向儿女，儿女的心转向父亲。但是曾几何时，我们的父亲都忙忙碌碌，急急营营，我们都为了这个家庭奔波，我们的心有的时候回到家已经累了，我们没有时间再去跟儿女花许多的时间来陪伴他们，来跟他们谈心事。同样的，我们也看到很多的儿女就回到家里面，就是在被3C产品所捆绑住啊，所以上帝的心多么心痛，难怪他说他要来咒诅这地。为什么呢？因为其实神他的道路高过我们的道路，他的意念高过我们的意念，他其实是渴慕借着这一次我们进入内室，全家都在这样的一个内室当中，重新的让父亲的心转向儿女，儿女的心转向父亲。那么进入内室的第三点，就是我们要藏身主的怀里面。在马太福音第六章第六节这里说到，你祷告的时候要进你的内屋，关上门，祷告你在暗中的父，你父在暗中查看，必然报答你。弟兄姐妹，神渴慕我们能够来亲近他，神也渴慕他要来亲近我们。但是多少时候我们也是在外面奔忙，多少时候我们都没有花时间来亲近主。现在上帝给我们这个机会了，让我们每一个人都回到家里面，每一个人我们都进入到内室。所以这是一个最好的时光，我们可以花时间来亲近神，来等候神，来灵修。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要把握这样的一个美好的时光。而当我们亲近神、等候神的时候，也就是藏身在主的怀中，这是最高的保护，也是最周全的保护。那么举一个例子，大卫藏在洞里，在诗篇57篇第一节，大卫做的这个诗，他作诗的背景是当时大卫在逃避扫罗的追杀，他就藏在洞里，他就做的这金诗是这样子讲的：神啊，求你怜悯我，怜悯我，因为我的心投靠你，我要投靠在你翅膀的荫下，等到灾害过去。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看到大卫是合神心意的人，他最懂得藏在神的翅膀荫下。当灾难来到的时候，当有人追杀他的时候，他就懂得来藏在主的怀里面，懂得来倚靠神，等到灾害过去。同样的，我们进到内室，我们也要来投靠我们的主，等到灾害过去。所以我们看到大卫在诗篇32篇第七节这里也说到，你是我的藏身之处，你必保佑我脱离苦难，以得救的乐歌四面环绕我。亲爱的弟兄姐妹，神是我们的藏身之处，神必保佑我们脱离苦难，这个是对神的一个信心的宣告。所以我们看到大卫他懂得来到主的面前说，神啊，你是我的藏身之处，你一定会保佑我的，你一定会保守我的，保守我脱离这一切的苦难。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你不用担心，你不用害怕，我们的神是创造宇宙天地的主宰，他一定会保佑我们的，你只需要懂得隐藏在神的里面，这样子就对了。圣经中有第二个例子，讲到但以理进入内室。在当时有人嫉妒但以理，
所以就请王说，在几天之内，若有人跪拜什么样的神跟形象的话，他就要被丢到狮子坑去。但是但以理他在六章十节这里说到，但以理知道这禁令，盖了玉席，就到自己的家里，他楼上的窗户开向耶路撒冷，一日三次，双膝跪在他神面前祷告感谢，与素常一样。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看到但以理虽然遇到外面有人要来危害他，虽然知道仇敌要来设计他算计他，但是他依然进入到内室。我们看到但以理他有他的祷告有六个要点。第一，他祷告是有定点的，他在他家里面靠窗的地方来祷告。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祷告有没有一个定点？有的人是在他的书房，有的人是在他的沙发，甚至有的人是在他的浴室里面，在那边单单的亲近神。同样的，第二个，但以理祷告有对象，祷告神。亲爱的弟兄姐妹，神既然是能够叫人从死里复活的神，神既然是能够叫人死无变有的神，神既然是创造宇宙天地的主宰，他既然是平静风和海的神，他也是创造这个病毒的神，那么我们还有什么好担心的呢？如果我们向神祷告，神必然垂听，神也一定会帮助我们的。那么第三，祷告有定时。我们看到但以理他每一天一日三次，早中晚都来亲近神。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亲近神不仅要有品质，也要有量，我们要花足够的时间来等候，来亲近神。那么第三，祷告敬虔的态度。我们看到但以理他跪下祷告，我鼓励你在这一段特别的时刻，真的是要来跪下来祷告。那不是，当然祷告可以用任何的姿势，我们也可以站着，我们甚至也可以打开眼睛，我们也可以在随处随地都可以祷告。但是这里说到那个跪下是表示是一个态度，是一个我们俯伏在神的面前，我们承认我们的无能为力，我们承认我们需要这位大能的神来帮助我们。那么第五点是祷告的内容。我们看到但以理他祷告感谢，感谢祷告与素常一样。所以祷告不仅是跟神求，求神的保守，求神的赐予，求神的保护，祷告也要感谢，感谢神，谢谢神让我们有这一段可以家庭的时间，谢谢神让我们在这一段时间可以在家里面恢复跟妻子，恢复跟儿女的关系，谢谢神让我们在这段期间也能够安静下来，让全世界也都暂停了，让我们能够来重新来思想，到底我们人生最重要的价值观是什么，到底我们这一生追求的是什么。所以我们要有一个感恩的心，也感谢神到如今他都保护我们，到如今他都供应我们一切所需用的都充足，我们有太多值得感恩的地方了。第六，祷告是一种习惯。我们看到但以理说与素常一样，所以不是说现在有危难了紧急了才来祷告，而是祷告应该是成为一个生活生命，成为一个习惯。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鼓励你真的每一天早晨甚至中午晚上，你真的花时间来亲近主，你会有力量的，你会得胜的。那我们来看结果，但以理从坑里被系上来，身上毫无损伤损，因为信靠他的神。亲爱的弟兄姐妹，但以理他没有因为外面有人要算计他，或者是有人要陷害他，他就没有回到内室里面，他就胆战心惊，他甚至真的有被丢到狮子坑去，可是神也能够从狮子坑中把他救拔出来，因为使他毫无伤损。同样的，我现在要宣告，凡是属爱灵教会的弟兄姐妹，凡是我们台福教会的弟兄姐妹，没有一个人在这一次的疫情当中受到伤损，
每一个人都是健康的，每一个人灵性都是强健的，因为我们信靠我们的神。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最重要的就是来信靠我们的神。你相信吗？相信我们的神他能够封住狮子的口，你相信吗？你相信我们的神他能够平静风和海，你相信吗？你相信我们的神能够四下马拉供应我们一切所需用的吗？弟兄姐妹，你如果有这个信心，你就能够从这一次的疫情当中毫无伤损，好不好？你跟旁边弟兄姐妹，你跟你的配偶，跟你的家人说，你会毫无伤损的。 Amen， 我们一起说 Amen。 那么所以我鼓励你，我们真的要来进食祷告。我们教会从三月初我们开始有一个40天的连锁进食祷告，这一周已经是最后一周了，到4月11号就是满40天了。我不知道你在这段期间有没有花时间进食祷告，如果有我感谢神，如果没有的话，这是一个，这一周叫受难周，也是一个最好的机会，我们可以一起来进食祷告。进食祷告你可以进早餐，进中餐，进晚餐，当然要按着你的身体的情况我们来衡量，但是最重要的就是你愿意放弃饮食上的时间，你花时间来亲近我们的神，上帝一定会纪念你的。当你亲近他，他就亲近你，当你亲近他，他就加力量给你，他就要让你经历到里面的那个灵人的刚强，并且大有信心，同时你要毫无伤损。 Amen。 最后我们来讲结论。第一，上帝愤怒，所以他就会刑罚罪孽。同样的，今天我们地上实在是满了太多的罪恶，我们有同性恋，我们有堕胎，我们有许多谎言，我们有许多的不讨神喜悦的事情，所以神也会愤怒的。但是上帝也给我们一个法则，就是我们在此时此刻，我们要赶快的进入到内室，在内室当中，神有他的心意，神要让我们能够重新恢复我们跟我们夫妻的关系，神也要让我们能够恢复我们跟亲子的关系，进入内室，建立家室，好不好？我们一起读一次。进入内室，建立家室。第三，当进入内室，不仅是恢复我们跟我们的夫妻跟亲子的关系，同时更重要的是我们重新的跟神再次的连结，就好像大卫他藏在神翅膀的荫下，就好像但以理他一样的感谢祷告与素常一样，当他愿意藏身主怀的时候，神要说他要让你毫无伤损。我们一起来祷告。慈悲爱我们的天父，我们谢谢你的恩典，主啊，你呼召我们要进入内室，主啊，隐藏片时，主啊，在这个最危险的时刻，在这个疫情的高峰期的时刻，你帮助我们众弟兄姐妹没有轻忽，主，我们懂得能够在你的翅膀荫下躲藏隐藏片时，同时也向你求这个恩典，我们在居家避疫的时刻，让我们能够更深的来爱我们的配偶，爱我们的妻子，主啊，因为她是我们幼年所娶的妻，主啊，同时我们也能够恢复跟亲子的关系，父亲的心转向儿女，儿女的心转向父亲，我们也再一次的懂得来倚靠你，躲在你的翅膀荫下，主啊，进入内室，好好的来祷告，花时间亲近你，以至于我们能够经历到你特别的恩典跟特别的保护，我们要躲在你的翅膀荫下，等候这个灾难的过去。主啊，谢谢你，我们宣告凡是属主的人，每一个都毫无伤损，祷告奉主的名求， Amen。 愿神祝福我们爱灵教会的每一位弟兄姐妹，身心灵都强健，都平安。我们好不好跟旁边弟兄姐妹，我们一起互道平安，平安。